没什么变化，也没人戴什么口罩，也没什么口罩脱销，还有什么死亡一万多例什么的。拜托一下，每个国家统计的方法不一样。举个例子，一个癌症的病人死了，之前患过流感，在美国也被统计在因流感而死亡的大范围之内。别带节奏了，一个干嘛呀？这是。那超市里面这个药店，到时候也可以打疫苗，流感疫苗。不是为了在网上引起争论啊，或者什么的，这就是真实的那现象。这也没有什么说美国好和不好，美国家还是那句话，美国家有美国家自己的问题，是吧？但是呢，对于很多带节奏的这种呢，影响了很多网友甚至朋友的正常判断，这个居心那就是有点叵测了。这个是 Costco 超市附带的餐厅。